表丘出阵，召出安东将军、倭国王、真右丘出阵、倭伟等十三人，平西真鲁冠军、辅国将军等号，召并听之。二十年，倭国王继遣使奉献，复以为安东将军、倭国王。二十八年，加使持节、都督倭新罗任那迦罗秦韩穆韩六国诸军事，安东将军如故，并出所上二十三人职。既死，世子新遣使贡献。孝武大明六年，赵寿新安东将军、倭国王。新死，第五立，自称使持节、都督。倭百济新罗任那迦罗秦韩穆韩七国诸军事，安东大将军、倭国王。顺帝升明二年，遣使上表言：自袭祖弥，公患甲胄，拔涉山川，不遑宁处。东征毛人五十五国，西服众夷六十六国，临平海北九十五国。王道荣泰，阔土狭积，累业朝宗，不迁于遂。道尽百计，庄氏传访，而巨力无道，徒欲渐吞。成王考绩，方欲大举，掩丧父兄，使垂臣之功，不获一篑。今欲练兵身父兄之志，妾自假开府仪同三司，其余贤各假寿，以劝终结。召出五使持节、都督倭新罗任那迦罗秦韩穆韩六国诸军事，安东大将军、倭王。其见元忠，除五持节、都督倭新罗任那迦罗秦韩穆韩六国诸军事，镇东大将军。梁武帝即位，晋武号征东大将军。其南有诸如国，人长四尺，右南有黑尺国、裸国、去倭寺千余里，船行可一年至。右西南万里有海人，身黑眼白，裸而丑，其肉美，行者或射而食之。文生国在倭东北七千余里，人体有纹如兽，其额上有三纹，纹直者贵，纹小者贱。土俗欢乐，物风而见，行客不积粮。有屋宇，无城郭。国王所居，是以金银珍粒，绕屋为堑，广一丈，时以水银，雨则流于水银之上，是用珍宝。犯轻罪者则鞭杖，犯死罪则至猛兽食之，有网则受毙而不食，金粟则射之。大汉国在文生国东五千余里，无兵戈，不攻战，风俗并语。 PG 1375。文生国同而言语义，扶桑国者，其永元元年，其国有沙门会生来至荆州，说云：扶桑在大汉国东二万余里，得在中国之东，其土多扶桑木，故以为名。扶桑叶似桐，出身如笋，国人食之，食如梨而赤，积其皮为布，以为衣，亦以为锦，作板屋，无城郭。有文字，以扶桑皮为纸，无兵甲，不攻战。其国法有南北狱，若有犯轻罪者入南狱，重罪者入北狱。有赦则放南狱，不赦北狱。在北狱者，男女相配，生男八岁为奴，生女九岁为婢，犯罪之身，至死不出。贵人有罪，国人大会，作罪人于坑，
对之宴饮分爵。若死别焉，以徽绕之，其一重则一生平退，二重则及子孙，三重者则及妻室。民国王为以其贵人第一者为对卢，第二者为小对卢，第三者为纳多沙。国王行有骨角倒从，其衣色随年改。一甲乙年青，丙丁年赤，戊己年黄，庚辛年白，壬癸年黑。有牛角甚长，以角载物，至甚二十斛。有马车、牛车、鹿车。国人养鹿如中国畜牛，以乳为酪。有赤梨，今年不坏。多葡萄。其地无铁有铜，不贵金银。是无租姑。其婚姻法，则续往女家。门外坐屋，晨夕洒扫，今年儿女不悦即驱之，相悦乃成婚。婚礼大抵与中国同。亲丧七日不食，祖父母丧五日不食，兄弟伯叔姑姐妹三日不食。设作为神像，朝夕拜殿，不至衰跌。四王立三年不清国事，其俗就无佛法。宋大明二年，祭宾国常有。比丘五人游行其国，流通佛法经相，教令出家，风俗遂改。惠生又云：扶桑东千余里有女国，容貌端正，色甚洁白，身体有毛，发长尾地。至二三月进入水则妊娠，六七月产子。女人胸前无乳，向后生毛，根白，毛中有汁以乳子。百日能行，三四年则成人矣。见人金碧，偏为丈夫。食咸草如禽兽。咸草夜似邪蒿，而气香味咸。梁天监六年，有晋安人渡海，为封锁，飘至一岛，登岸，有人居止，女则如中国，而言语不可小。南 PG 1376，则人身而狗头，其身如狒，其食有小豆，其衣如布，筑土为墙，其行圆，其户如斗云。河南荡昌邓至五星，其本并为堤羌之地，自晋南迁九州分裂，此等诸国的分西陲，提切于渭，时通江左，今采其旧土，编于西戎云。河南王者，其先出自鲜卑慕容氏。初慕容易洛干有二子，树长曰土御魂，敌曰伪洛干。卒伪嗣位，土御魂避之，西徙上陇，渡福罕，出凉州西南，至赤水而居之，得在河南，故以为好。是降北史，其界东至叠川，西临于田，北接高昌，东北通秦岭，方千余里，盖古之流沙的焉。伐草木，少水疗，四时很有冰雪，为六七月雨薄甚甚。若晴则讽飘沙砾，长碧光景。其地有麦五谷，有青海方数百里，放聘马其侧，折身居土人，谓之隆重，故其国多善马。有屋宇，杂以百子帐，及穷庐也。这小袖袍，小口裤，大头长裙帽，女子被发为变。其后土御魂孙夜言，颇识书记，自谓曾祖义洛干始封昌黎公，吴盖公孙之子也。
李义王父自为士，因信徒欲魂，亦为国好。至其末孙阿柴，始通江左，受官爵。弟子穆言，宋元嘉末，又自号河南王。穆言死，从帝时盈立，乃用书契起城池，筑宫殿。其小王并立宅国中，有佛法。时盈死，子度义侯立。义侯死，子修留代立。其永明中，以代为使持节、都督西秦河沙三州、镇西将军、护羌校尉、西秦河二州刺史。梁兴晋代为征西将军。代死，子服连仇袭爵位。天监十三年，遣使献金装马脑中二口，又表于益州立九层佛寺，召许焉。十五年，又遣使献赤五龙居及方物，其使或遂再三至，或再遂一至。其地与益州邻，常通商贾。普通元年，又奉表献方物，丑死，子诃罗真立。大通三年，诏以为宁西将军、护羌校尉、西秦河二州刺史。真死，子佛辅袭爵位。其世子又遣实现 PG 1377。白龙居于皇太子荡昌国，在河南国之东，益州之西北，陇西之地，西羌种也。宋孝武氏，其王良景呼使献方物。梁天监四年，王良弥伯来献甘草、当归。诏以为使持节、都督河梁二州诸军事、安西将军、东羌校尉、河梁二州刺史、陇西公、荡昌王。配以金章。弥伯死，子弥太立。大同七年，复册授以副爵位。其衣服风俗与河南略同。邓治国居西凉州界，羌别种也，谥号持节，平北将军、西凉州刺史。宋文帝时，王相屈丹遣使献马。梁天监元年，诏以邓治王相舒鹏为都西凉州诸军事，晋号安北将军。五年，舒鹏遣使献黄旗四百斤，马四匹，其俗呼帽曰秃鹤，其衣服与荡昌同。五兴国，本仇池杨南当自立为秦王，宋文帝遣裴方明讨之，南当奔位。其兄子文德又聚众家奴，宋因授以爵位。未有公之，文德奔汉中。从弟孙嗣又自立，复数家奴，卒。文德弟文度立，以弟文弘为白水太守，屯五星。宋氏以为武都望。五星之国自于此矣。南当族弟广襄又攻杀文度，自立为阴平王。家奴镇主。死，子迥立。迥死，子重祖立。重祖死，子孟孙立。其永明中，为南凉州刺史仇持公杨林真据尼公山归齐，齐无地，以林真为北凉州刺史仇持公。文弘死，以族人及使为北秦州刺史。武都望梁天监初，以及使为持节、都督秦雍二州诸军是辅国将军、平羌校尉、北秦州刺史。武都望林真为冠军将军。
孟孙为假节，都沙州诸军事，平羌校尉，沙州刺史，因平王即使死，子少先袭爵位。二年，以林真为持节，都陇右诸军事，左将军，北凉州刺史，仇持王。十年，孟孙死，赵赠安沙将军，北雍州刺史，子定袭封爵。少先死，子智会立大。同元年，克复汉中，智会遣使上表，求虑四千户归梁。赵许焉。PG 1378，即以为东益州。齐国东连秦岭，西接宕昌。齐大姓有服氏、姜氏、梁氏。言语与中国同。者乌造突其貌，长身小袖袍，小口裤、皮裤的直九股，婚姻背六里，知书书，种桑麻，出抽卷布漆辣椒等，山出铜铁。书云：蛮夷华夏，其作梗也已旧。及于宋之方盛，盖亦履新数亿，其诗所谓蠢而蛮精，大邦为仇者乎？今亦边路以备诸蛮云耳。今雍州蛮盘户之后也，种落布在诸郡县。宋时因进于荆州至南蛮，雍州至宁蛮校尉以领之。孝武初，霸南蛮并大府，而宁蛮如故。蛮之顺父者，一户书谷数壶，其余无杂调。而宋人富亦严苦，贫者不复堪命，多逃亡入蛮。蛮无徭役，强者有不公关税，结党联郡，动有数百千人。州郡力弱，则岂为盗贼？种类稍多，户口不可知也。所在多深险，居武陵者有雄溪、蛮溪、陈溪、有溪、武溪，谓之武溪蛮。而宜都、天门、巴东、建平、江北诸郡蛮所居，皆深山重阻，人迹罕至焉。前世以来，屡为人患。少帝景平二年，宜都蛮率石宁等123人亦却上县。文帝元嘉六年，建平蛮张维之等50人。七年，宜都蛮田生等113人，并亦却县县。其后，缅中蛮大动，行旅殆绝。天门楼中令宋缴之徭赋过重，蛮不堪命。18年，蛮田相求等围寇，破楼中，掳掠百姓。荆州刺史衡阳王义既遣行参军曾孙念讨破之，免缴之官。20年，南郡领举当阳蛮反，复领举令复森纪。荆州刺史南侨王义宣遣中兵参军王臣讨破之。先是，雍州刺史刘道产善抚诸蛮，前后不复者，皆引出平土，多元免为居。及道产亡，蛮又反叛，至孝武初为雍州群蛮断道。台遣君主沈庆之连年讨蛮，所向皆平，事在庆之船。 PG 1379。28年正月，龙山治水蛮寇超聂阳县，南阳太守朱韶潜军讨之，失利。韶又遣2000人系之，蛮乃散走。是岁，治水诸蛮因险为寇，雍州刺史随王旦遣使说之，又遣军讨缅北诸蛮，袭卓山、汝口、
属松三柴，克之，又为豆钱，博弈诸柴。蛮兮力拒战，军大破之。孝武大明中，建平蛮相光侯寇报峡川，巴东太守王济今周刺史朱修之遣军讨之。光侯走清江，清江去巴东千余里。十，巴东、建平、宜都、天门四郡蛮为寇，诸郡人户流散，百不存。一，明帝、顺帝是尤甚，荆州为之须弼云：“豫州蛮，秉君后也。”盘户秉君事，并据前史。西洋有八水：淇水、溪水、赤亭水、西归水，谓之五水蛮。所在并生祖，种落赤盛，立世为盗贼。北接淮、汝，南及江汉，地方数千里。宋元嘉二十八年，西洋蛮杀南川令刘台。二十九年，辛亥，蛮破大雷树，掠公私船入湖。有王命司马黑石逃在蛮中，共为寇。文帝遣太子步兵校尉沈庆之讨之。孝武大明四年，又遣庆之讨西洋蛮，大克获而返。司马黑石徒党三人，其一名至黑石，号曰太公，以为谋主；一人名安阳，号乔王；一人名续之，号梁王。蛮闻山罗等讨秦续之，为蛮世才所篡，山罗等相律斩。世才父子六人。豫州刺史王玄谟遣殿中将军郭元封为劳诸蛮，使父宋王命。蛮乃直至安阳二人，宋义玄谟。孝武始于寿阳，斩之。明帝初即位，四方反叛，及南贼败于阙尾，西洋蛮田义之。田义之、陈协才、田光兴等起义，攻颍州克之，以义之为辅国将军，都统四山军事。又以蛮户立宋安、光臣二郡，以义之为宋安太守，光兴为光臣太守，封义之边城县王，陈协才阳城县王。陈协才死，子婆思袭绝云。PG 1380。玉门以西达于西海，考之汉史，通为西域，高昌弃于波斯，则其所也。自晋宋以来，虽有时而至，论其风土，甚未能降。今略被西域诸国，编之于次云。高昌国初看氏为主，其后为河西王举渠冒前帝吴会袭破之。齐王看爽奔于如如，吴会据之称王，一世而灭于魏。齐国人又推屈氏为王，名家，魏寿为车骑将军、司空公、都督秦州诸军事、秦州刺史、京城郡公。在位二十四年卒，国谥曰昭武王。子子坚、子坚四位，魏寿使持节、骠骑大将军、散骑常侍、都督瓜州刺史、西平郡公、开府仪同三司、高昌王。齐国盖车师之故地，南接河南，东进敦煌，西次归兹，北临敕勒，至四十六镇，交河田地高宁、临川、横节、柳婆、乌林、新兴游、宁使昌、堵晋、白利等镇。官有四镇将军，及至杂号将军、常使、司马、门下校郎、中兵校郎、
通事舍人，通事令史，资议检议校尉主簿。国人言语与华略同，有五经、历代史、诸子及面貌类高丽，便发垂之于背者，长身小袖袍，满裆裤，女子头发辫而不垂者，锦鞋璎珞环串，婚姻有六礼，其地高造，筑土为城，架木为屋，土覆其上。寒暑与一州相似，背直九谷，人多，但面及牛羊肉，出粮马、葡萄酒、食盐，多草木，有草食，如简，简中丝如细芦，名曰白蝶子，国人取之以为布，布甚软白，交饰用焉。有朝屋者，旦旦即王殿前为行列，不为人。日出然后散去。梁大同中，子坚遣使献明盐枕、葡萄、良马、橘馊等物。华国者，车师之别种也。汉永建元年，八华从班勇及北虏，有功，永上八华为后部卿汉侯。自魏晋以来，不通中国。至梁天监十五年，齐王晏带一粒陀使遣使献方物。普通元年，遣使献黄狮子、白貂裘、波斯锦等物。七年，又奉表贡献。魏之居代都，华犹为小国，属如如。后稍强大，争其旁国。PG 1381。波斯、可盘陀、季兵、燕齐、龟兹、疏勒、姑墨、于田、巨班等国，开得千余里。土地温暖，多山川，少树木，有五谷。国人以面及羊肉为粮。其兽有狮子、两角骆驼、野驴有角。人皆善骑射者，小袖长身袍，用金玉为带。女人被囚，头上刻木为角，长六尺，以金银饰之。少女子，兄弟共妻，无尘锅，沾污为居，东向开户。齐王坐金床，随太岁转，与妻并坐皆客。五文字，以木为器，与庞国通，则使庞国胡为胡书，羊皮为纸。无职官，是天神、火神，每日则出户四神而后食。其贵一拜而止。葬以木为果，父母死，其子皆一耳，葬气急急，其言语呆。河南人亦然后通。喝拔潭、周古科、胡密丹等国，并华旁小国也。凡华旁之国，衣服容貌皆与华同。普通元年，使时随华使来贡献方物。白提国王姓之名史基义，其先盖匈奴之别种胡也。汉灌婴与匈奴战，斩白提其一人是也。在华国东，去华六日行，西及波斯。土地出粟、麦、瓜果，食物略与华同。普通三年，遣使献方物。龟兹者，西域之旧国也。自晋渡江不通，至梁普通二年，王尼瑞摩朱纳甚遣使奉表贡献。于田者，西域之旧国也。梁天监九年，使通江左，遣使献方物。十三年，又献波罗婆布章。十八年，又献琉璃英。大同
七年，又献外国客玉佛，可盘陀国于田西小国也。西临华国，南接济宾国，北连沙勒国，都在山谷中，城周回十余里。国有十二城，风俗与鱼田相类。衣古背部者长身小袖袍，小口裤的以小麦自以为粮，多牛马骆驼羊等，出好瞻。王姓格沙氏，梁中大同元年，始通江左，遣献方物。莫国汉室且莫国也，胜兵万余户。北与丁陵，东与白提。PG 1382。西与波斯接。土人简发者毡帽，小袖衣，为山则开井而逢前。多牛羊骡驴。齐王安莫生盘，梁普通五年，始通江左，遣使来贡献波斯国。其先有波斯逆王者，子孙以王父自为氏，因为国好。国有城周回三十二里，城高四丈，皆有楼观，城内屋宇数百千间，城外佛寺二三百所。西去城十五里有涂山，山非过高，其势连接甚远。中有旧鸟蛋羊，土人即以为患。国中有幽波潭，花鲜华可爱，出龙驹马。咸池深珊瑚树，长一二尺，亦有五魄、玛瑙、珍珠、玫瑰等，国内不以为珍，是买用金银。婚姻法下拼财气，女婿将数十人迎赴，续着金线锦袍、狮子锦裤，戴天冠。父亦如之，父兄弟便来捉手复度，夫妇之礼于资勇。B 国东与华国，西及南距与梭罗门国，北与范利国接。梁中大通二年，始通江左，遣使献佛牙。北狄种类十繁，如如为族，盖匈奴之别种也。为自南迁，因善其故地，无城郭，随水草畜牧，以穷庐居。便发衣锦小袖袍，小口裤，身庸靴。其地苦寒，七月流思更和。宋申明中，遣王弘范使焉，引之共谋位。其建元三年，弘范使至，是岁通使，求并立公位。其相国行基指罗回表言：今房趁云，卯金促，草素应王，立官土委，待送者齐。又献狮子皮裤者，齐国后稍轻弱，永明中为丁陵所破，更为小国而难移其居。梁天监十四年，遣使献马、貂裘。普通元年，又遣使献方物。事后数岁移至焉。大同七年，又献马一匹、金一斤。齐国能以数祭天而治风雪，前对皎日，后则逆辽横流，故其战败莫能追及，或于中下为之，则不能语，问其故，盖以暖云。论曰：自晋世南渡，借居江左，北荒西邑，隔隘莫通。至 PG 1383。于南角东边，借壤所接，即宋元家福运，元命干戈，相浦之节，威震明海。于是低意相系，
无绝岁时，以济其粮，直贡有序。及侯景之乱，边比日促，陈氏机命衰微已甚，旧首旧尾身，其几何？故西晋南称吴文竹素，其所谓有德则来，无道则去者也。 PG 1384南史卷80列传第70。侯景字万景，谓之怀朔镇人也，少而不羁，为正公曹使。魏末北方大乱，乃是边疆米朱荣甚见器重，初学兵法于荣部，将慕荣少宗，为己少宗每询问焉，后以军功为定州刺史。时谓相高欢为时，与景甚相友好，即欢诸米诸事，景以众将人为欢用，稍至吏部尚书，非其好也。每读曰：“何当离此反故止？”携寻封濮阳郡公欢之败于沙苑，景谓欢曰：“宇文泰士于战胜，今必致待，请以数千进其至关中取之。”欢以告其飞楼氏曰：“彼若得泰，亦将不归。”的太师景于是息矣。欢乃止。后为河南道大行台为司徒，又言于欢曰：“恨不得泰，请兵三万横行天下，要须即将复取萧衍老公，以作太平四主。”欢壮其言，使拥兵10万专至河南，仗刃若戟之半体。景又足短，弓马非其长，所在为以智谋。时欢部将高昂、彭乐皆雄勇观时，为景常轻之言：“四使突耳，是何所至？”即将镇河南，请于欢曰：“今卧兵在远，奸人一身诈伪，大王若赐以书，请益于他者。”许之。每遇景书，别家为典，虽子弟服之之。 PG 1385即欢即笃，其世子臣缴书召之。景之伟惧祸，应用王位，即乃以太清元年2月遣其行台郎中丁和尚表求将，帝召群臣议之，尚书仆射谢举等皆议纳景非变，武帝不从。初，帝已逝，遂正月以卯于善言殿读佛经，因为左右皇会毕曰：“我昨梦天下太平，尔其时之。”即何至，孝景时以正月以卯日定祭，帝由是纳之。于是封景河南王、大将军，使持节、董都河南南北诸军事，大行台陈志如邓禹故事。高陈四世为渤海王，遣其将慕容少宗为景于长社。景急，乃求割鲁阳、长社、东京、北偃请救于西魏，为遣武成王元庆等率兵救之，少宗乃退。景复请兵于司州刺史杨押人，押人遣常使邓弘率兵至汝水，元庆军夜遁，押人乃拒悬户。使景将蔡道尊北归，言景有悔过至。高陈以为信然，乃以书谕景：“若还，许以豫州刺史终其身，所不闻武更不追赦，何门无恙，并还宠妻爱子。”景报书不从，臣知景无归志，乃遣军相继讨景。帝闻押人以拒悬户，遂命群帅指授方略，大举攻东魏，
以真阳侯萧明为都督，明君拜见福少宗公同州刺史郭奉弃臣走，竟乃遣其行台左丞王伟、左护郎中王泽义却献策，请袁氏子弟立为魏主。召遣太子舍人元贞为咸阳王，须渡江许即位，以陈余之父资给之。高澄又遣慕容少宗追景，景退保窝阳，使谓少宗曰：“与宋克邪？”将定雄辞邪？少宗曰：“将决战。”遂顺风以阵，景壁垒，请之乃出。少宗曰：“景多诡，好成人备，使备之。”果如其言。景命战士皆备短甲短刀，但的士着人进马足，遂败少宗军。皮将胡律光游之，少宗曰：“吾战多矣，未见此贼之难也，尔其当之。”光被甲将出，少宗戒之曰：“勿渡涡水。”继而又为景败。少宗谓曰：“定何如也？”相持连月，景时。PG 1386。晋狂其众以为家口，并见杀，众皆信之。少宗遥谓曰：“尔等家并完。”乃被发向北斗以示之。景氏族并北人，不乐南渡。其将鲍显等各律所部将少宗，景军溃散，丧甲士四万人，马四千匹，辎重万余两。乃与复兴戍其自辖时计怀稍收散卒的马步八百人，南过小城，人登皮垢之曰：“跛脚奴何为邪？”景怒，破城杀掩者而去。昼夜兼行，追军不敢逼。是谓少宗曰：“景若旧情，功夫何用？”少宗乃纵之。继而末世所归，马头戍主刘神茂者，唯为暗所不容，因是伯马乃持谓景曰：“寿阳去此不远，城池险固，唯暗世间周耳。王若赐进交，必交迎，因而直之，可以即事。”得臣之后，许以启闻朝廷喜王南归，必不择也。景执其手曰：“天教也。”即至，而暗受甲登皮。景谓神茂曰：“事不协矣。”对曰：“暗懦而寡志，可说下也。”乃遣豫州司马徐思玉夜入说之。暗乃开门纳景，景之暗数将斩之，久而见事。乃遣于子月池以拜文，自求贬销，幽诏不许。复求资给，即受南豫州刺史。本官如故。帝以景兵心破，未忍一意，故以鄱阳王范为河州刺史，即镇合肥。为人攻玄户，玄户粮少，杨押人去玄户归益阳。为人入玄户，更求和亲，帝召公卿谋之。张婉、朱毅先请，许之。景闻谓之信，乃委作业人书，求以真阳侯换景。帝将许之。舍人复其曰：“侯景以穷归义，弃之不降，且百战之余，宁肯束手受职？”谢举。朱毅曰：“景奔败之将，亦使之利耳。”帝从之。复书曰：“真阳旦至，侯景系反。”景谓左右曰：“我知吾儿老公薄心肠，又请取于王，
谢。帝曰：王谢。门高非偶，可于诸张以下访之。景惠曰：惠将无儿女矣，沛奴。王伟曰：今坐听一死，举大事一死，王其徒之。于是遂怀反计。蜀臣居人西战牧为军事，哲亭则是孤及田租。PG 1387。百姓子女悉以配将士，又乞求锦万匹为军人袍，中领军朱翼翼以御府锦属只充班赏，不容以公边用，请宋卿不以给之。又以台所给账多不能经，乞请东野段公欲更营造，敕并给之。锦自倭杨败后，多所征求，朝廷韩弘未尝拒绝。是时真阳侯明遣使还梁，数为人请追遣好，许放之还。五帝览之流涕，乃报明启当别遣行人。帝亦欲袭兵，乃与魏合通。景闻之惧，持其故谏，帝不从。尔后表书跋扈，言辞不逊。有文遣浮挺徐陵使卫，不知所为。元贞之景亦至，泪起还朝。景谓曰：将定江南，何不少忍？贞亦惧，奔还建业，惧以示文。景又招司州刺史杨押人同逆，押人录送其使。石婆杨王范正合肥，及押人俱泪起称景。有意志朱翼曰：侯景数百叛虏，何能为义？并亦不奏闻。景所以兼谋一果，乃上言曰：高臣狡猾，宁可全信陛下纳其诡语，求与联合，臣亦切所效也。臣行年四十有六，未闻将左右佞挟之臣，一旦入朝，乃至消毒，宁堪粉骨，投命仇门。请起江西一境，受臣控都，如其不许，即领甲临江，上相闽越，非为朝廷自耻，亦是三公干时。帝使朱翼轩与达景时曰：譬如平家处十客五客，尚能得意，朕唯有一客，至有份言，亦是朕之师也。景又知临贺王朕得愿望朝廷，密令要结朕，得许为内起。二年八月，景遂发兵反，于豫州城内及其将帅登坛歃血。是日帝大震，于是以朱中领军朱翼、少府卿徐陵、太子左律录彦、至局监州时真为辞，以为奸臣乱政，请带甲入朝。先攻马头、木栅、直太守刘神茂、庶主曹球等。武帝闻之，笑曰：是何能为？吾以折锤吃之。乃敕斩景者不问南北人，同赏封2000户兼益州刺史，其人主帅御海北不须州者，赏以绢布20000，以礼发遣。于是召河州刺史鄱阳王范为南道都督、北徐州刺史。PG 1388。封山侯镇表为北道都督，司州刺史柳仲礼为西道都督，通直散。其常侍裴之高为东道都督，同讨进，即自立阳。又令侍中、开府仪同三司少林王伦持节董督众军。景闻之，谋于王伟。伟曰：莫若直掩阳都，临贺反其内，大王攻其外，天下不足定也。兵闻捉宿，
不闻公迟，令今便虚。进禄，不然少林及人。九月，景发寿春，生云游猎，人不绝也。刘伟中军大都督王贵显守寿春城，出军尾向合肥，遂袭乔州。驻防董绍先将之，直刺史封城侯泰。武帝闻之，遣太子家令王直率兵三千巡江二防。景进攻溧阳，太守庄铁，铁遣帝军也捉景营，战没。铁母爱其子，劝铁将。景败其母，铁乃劝景曰：“急则应机，缓必致祸。”景乃使铁为导。是时正数相次启闻，诸议上曰：“景必无度将至。”萧正得先遣大船数十艘尾称载敌，使拟济景。景至江江渡，虑王直为梗，而直被追为丹阳尹，无故自退。景闻未知信，乃密遣参之，谓使者：“直若退，则江东数之为宴。”参人如言而返。景大喜曰：“吾事半矣。”乃自采石骑，马数百匹，兵八千人，都下服之爵。景初，分袭姑孰，直淮南太守文成侯宁，遂至慈湖南京。校尉姜子亦奔还见也。皇太子见事急，入面启武帝曰：“请矣。”是垂父，愿不劳甚心。帝曰：“此自如是，何更问为？”太子仁廷中书省只受内外扰乱，相结不复通。于是诏以扬州刺史宣城王大器为都督内外诸军事，都官尚书杨侃为军师将军以副焉。遣南浦侯推守东府城，西丰宫大春守石头，清车长史谢喜守白下。继而景至朱雀行，遣徐思欲入启，启带甲入朝，除军策之。二，请遣了事舍人出乡领解，时遇官城中虚实。帝遣中书舍人贺季、主书郭宝亮随思欲往劳之于板桥。景北面受斥，记曰 PG 1389， 今者之举何以为名？景曰：“欲为帝也。”王伟进曰：“朱毅、徐陵产毒乱政，欲除奸臣耳。”景既出恶言，刘季不遣，宝亮还攻。先是，大同中童谣曰：“青丝白马受阳来。”景窝阳之败，求景朝廷所给青布，即是皆用为袍，彩色上青。景乘白马，青丝为佩，欲以应谣。萧正得先屯丹阳郡，致事律所部与景和。建康令与信率兵千余人屯行北，及景至彻行，使除一伯见贼军接着铁面，遂弃军走。南唐由军复辟行渡景，皇太子以所乘马受王直配精兵三千，使援与信，直至领军府与贼遇，未阵便奔。景乘胜至阙下，西丰宫大春弃石头城走，景遣其仪同于子越拒之，谢喜亦弃白下城走。景遣百道功臣纵火烧大司马、东西华诸门。城中仓卒卫有备，乃凿门楼，下水卧火，久之方灭。贼又着东掖门将入，杨侃凿门扇刺杀数人，贼乃退。
又登东宫墙舍城内。至夜，简闻牧人出烧东宫台殿碎尽，所具图籍数百橱，亦皆灰烬。先是，简闻梦有人化作秦始皇，云：“此人复焚书，致事而言。”景有烧城西马厩、士林馆、太府寺。明日，景又作木驴数百公乘，城上只以石，并皆碎破。贼又作尖顶木驴，状似喙，石不能破，乃作至尾锯，灌以高蜡，从下焚之。贼既不克，士卒死者甚多，乃止弓筑长围以绝内外。又乞求朱朱毅、陆燕、徐陵、周时珍等，城内亦设赏阁出外，有能斩锦首，授以锦卫，并钱一亿万，布绢各万匹，女乐二部，装铁乃奔溧阳，待严锦以枭首。锦城守郭落据，弃城走寿阳。铁的入城，遂奔浔阳。十一月，锦立萧正德为帝，即委位，居于宜贤堂，改年曰正平。初同尧有正平之言，故立号以应之。使者以为正德，卒当平田也。锦自为相国，天柱将军，正德以女妻之。锦又公 PG 1390。东府城设百尺楼车，勾陈叠尽落。陈县仅使其仪同卢辉略。律数千人持长刀加城门，西区城内文武裸身而出，使交兵杀之。死者三千余人。南浦侯推是日遇害。仅使正德子建礼及辉略守东府城。初，锦至都，便唱云：“武帝已宴驾。”虽城内亦以为然。简闻律人情有变，乃请上御驾巡城。上将登城，陆燕见曰：“陛下万乘之众，岂可轻托？”因泣下。帝深感其言，乃信大司马门。臣上闻毕生皆鼓噪，军人莫不泄涕，百姓乃安。仅又于城东西各起土山以临城，城内亦作两山以应之。简闻以下皆清本差。初，仅至便望客定建业，号令圣明，不犯百姓，既攻不下，人心离举，又恐援军总集，众必溃散，乃纵兵杀掠，交尸塞路。富士豪家自缢头孢，子女妻妾悉入军营。又募北人先为奴者，并令自拔，赏以不赐。朱毅家擒奴，乃与其柴于城头贼，仅以为仪同，使至阙下以右城内，乘马披锦袍狗曰：“朱毅五十年仕宦，方得中领军。我使是侯王，以为仪同。”于是奴同进出，尽皆得志。仅时石头长平仓既尽，便略居人，而后米一升七八万钱。人相识，有识其子者。又住土山，不献贵贱，昼夜不息，乱家驱锤疲雷者，因杀以填山，嚎哭之声动天地，百姓不敢葬饮，并出从之，旬日间众至数万。仅一同犯逃谤密贪重赏，求以甲士两千人来降，以锦守应够。遣文德主帅前白马游军主陈兴业于城入，密起言状。简文以起上，上大悦，时报逃谤，是定许封河南王，捐银券以与之。
简闻恐其诈，犹豫不决。上怒曰：“受降常理，何乎质疑？”朱毅复其同请纳之。简闻曰：“吾及奸臣自守，所望外援。外援若至，贼岂足平？今若开门以纳逃谤，逃谤之意尚且难知，一旦轻为，悔无及矣。”陶棒又曰：“今只将所领500余人。” PG 1392。若至城门，自皆脱甲，起朝廷赐荣。世纪之时，保秦侯景。简闻见其言，越疑之。朱毅以手堆胸曰：“今年社稷去矣。”而陶棒军人鲁伯和告景，并烹之。至是，少林王伦律西封公大春、新干公大臣、永安侯阙、南安乡侯俊、前桥州刺史赵伯超、五州刺史萧弄璋、步兵校尉尹思和等马步3万，发自京口，直据中山。景党大骇，咸欲逃散，分遣10000余人拒战。伦大败之余，爱尽四下。景初闻伦至，具形于色，即败军骸，犹言其甚，越恐命。据周石头将北记，任曰：“曰去乡万里，走欲何之？战若不捷，君臣同死，草菅岂活？”曰：“所不为。”景乃留宋子先守壁，自将锐促巨轮，正于富州山北，与轮相持。会幕，景退还南安侯。郡律数十骑挑之。景回军，郡退。时赵伯超正于玄武湖北，见郡退，仍率军前走。众军因乱，遂败绩。轮奔京口，贼直西风。公大春、伦司马庄丘会答，南河将军胡子曰：“广陵令霍卷等来。”宋城下，逼令云以擒少林王。霍卷独云：“王小失利，以全军还京口，城中但坚守，援军寻至，与未促，贼以刀伤其口，仅一而噬焉。”正德乃收而害之。是日，鄱阳世子嗣裴之高至后主，结营于蔡州。景分军屯南岸。12月，景造诸工聚集飞楼、铜车、登城车、勾叠车、街道车、火车，并高数丈，车至20轮，沉于阙前，摆道工程。以火车焚城东南于大楼，因火势已攻城，城上纵火，西焚其宫，据贼乃退。是时，景土山城，城内土山一城，以太府卿为案，守西土山，左卫将军柳京守东土山。山起芙蓉层楼，高4丈，是以景记。汉以屋身，山峰相近，木感死士，后衣袍铠，名曰森腾客，配二山交硕以战，鼓叫沸腾，昏旦不息。土山攻战既苦，人不堪命，柳京命作地道，毁外山，直至尾巨烧其鲁蝶，外山崩，压贼且进。贼又坐虾马车运土石填堑，战事。PG 1393。深知楼车四面并至，城内飞石碎其车，贼死击于城下。贼又绝城东南角，城内坐于城形如雀跃以撼之，贼乃退。才官将军宋仪将贼，因为利计，
引玄武湖水灌台城阙前，欲皆并为洪波矣。又稍南岸居人吟寺，莫不娴静。司州刺史柳仲礼、衡州刺史韦粲、南陵太守陈文彻、宣猛将军李孝清等皆来复原。鄱阳世子嗣裴之高又即将柳仲礼迎朱雀行南，裴之高迎南苑，韦粲迎清塘，陈文彻、李孝清屯丹阳郡，鄱阳市子嗣迎小行南，并愿怀造诈及旦，警方觉，乃登禅林寺门楼以望之，见韦粲迎垒渭河，渡兵及之，粲败，警斩粲首殉城下。柳仲礼闻粲败，不遑冠甲，与数十人赴之，遇贼斩首数百人，投水死者千余人。仲礼深入马陷泥，亦被重创，自是贼捕敢记案。少林王伦又与林成功、大连等自东道及于南岸荆州刺史乡东王义遣世子方等兼司马无业、天门太守樊文角复原，隐于湘子岸前。高州刺史李谦士、前司州刺史杨押人又率兵济至，继而鄱阳世子嗣、永安侯阙、杨押人、李谦士、樊文角率众渡淮，攻破贼东府城前栅，遂迎于清溪水东，仅遣其一同送子仙远水西立栅以相聚，仅时稍近，人相识者十五六。初，援兵至北岸，众号百万，百姓扶老携幼以后王师才过淮，便进包掠，征则经营，列营而立，互相疑耳。少林王伦柳仲礼胜于仇敌，林成功、大连永安侯却于于水火，无有斗心，贼党有欲自拔者，闻之贤止。贼之始至，陈忠才的固守平荡之势，其望援军继而终外断绝，有洋车而献祭，坐指压系以长绳，葬翅于中。简文出太极殿前，因西北风而放，祭得疏达，群贼害之，为试验胜之术，又设下之，其为即如此。是时城中围逼祭酒，西未顿绝。简文上除，仅有一肉之善，军事主弩勋属补却食之，殿堂就多。 PG 1394。 歌群聚，至世间焉。初，宫门之壁，公卿以食为念，男女贵贱并出赴米的40万斛，收诸府藏钱帛51万，并聚德阳堂于岩桥采所取盖寡。致事乃坏尚书沈维新撤见错以四马进又食饭焉。御甘露除有干台，味酸咸，分给战士军人涂马鱼。殿审监狱之，杂以人肉，食者必病。贼又制毒于水痘，于是烧行肿闷之极，城中亦死者太半。初，景之未渡江，为人遣袭及严景反复猜忍，又严帝氏至金鱼，将为景妻，致是祸败之状皆如所陈，南人贤以为称，使景军一击不能复战。东城有积粟，其路为援军所断。且闻湘东王下荆州兵彭城刘淼乃说景曰：“大军顿兵已久，攻城不拔，今众军云集，未易可破。如闻军粮不知一月，
运曹。陆厥野摩所略，因而掌上，幸在于今。未若起合，全失而返。晋乃与王伟计，遣任曰至城北拜表伟将，以河南自效。帝曰：吾有死而已，宁有事矣。且贼凶逆多诈，此言云何可信？继而城中日促，简文乃请武帝曰：侯景为逼，既无秦王之师，今欲许和，更思后继。帝大怒曰：何不如死？简文曰：臣下之盟乃是深耻，白刃交前，流矢不顾。上持回久之曰：尔自图之，吾令取效千载。乃听焉。景请割江右四州的，并求宣城王大器出送，然后解围济江。仍许遣其仪同于子越、左丞王伟入城为职。中领军复其意以宣。城王敌四之众，有轻言者请见斩之。乃请时臣公大款出送，诏许焉。遂于西华门外设坛，遣尚书仆射王克、监事中上贾相侯韶、兼散骑常侍萧磋与于子越、王伟等登坛共盟。右卫将军柳金出西华门下，景出其栅门，与金瑶相对，行身歃血。南兖州刺史南康嗣王会礼，前清济二州刺史湘潭侯退，西昌侯世子欲率众三万至于马仰州，景率北军自白下而上，断其江路，请西乐据南岸。赤乃遣北军并进江潭苑，景又起称 PG 1395。永安侯赵威方平格诈构臣云：天子自与尔盟，我终当逐汝。启赵入城，即进发，赤并召之。景遂运东城米于石头，石乃足。又启云：西岸幸至，高城已得寿春、钟离，便无处安足，全借广陵、乔州、虚真的寿春、钟离，即以奉还朝廷。时荆州刺史湘东王义师于武城，河东王御赐巴陵，前信州刺史贵阳王造顿将军，并未知进。继而有赤班师，湘东王御选中纪事参军萧奔曰：仅以人臣举兵向阙，今若放兵未及渡江，童子能斩之，必不为也。大王以十万之师，为见贼而退，若何？湘东王不悦，奔古耿氏也，每恨湘东不入原。常与王双六十子未下，奔曰：殿下都无下意。王生为汉，遂因事害之。谨记之援军号令不一，终无秦王之效，又闻城中死疾转多，当有应之者。既却湘东王等兵，有得东城之米。王伟且说谨曰：王以人臣举兵背叛，为首攻阙，以迎时巡，逼入非主灵会宗庙，今日持此，何处容身？愿且观变。景然之，乃表臣武帝实施。三年三月丙辰朔，城内于太极殿前设坛，始兼太宰、尚书仆射王克等告天地神旨，以景为盟，举封古造。初，成为之日，男女十余万，冠甲者三万，至士及义且进，守皮者止二三千人，并悉雷诺横尸满路，无人埋意，
臭气熏数里，烂枝满沟絮。于是杨家人、柳仲礼、鄱阳世子四进军于东府城北，栅垒未立，为景将宋子先所败，宋首级于阙下。景又遣于子越乞和，城内遣御史中丞沈俊至景所，景无去意，俊因责之，景大怒，即绝石阙潜水，百道功臣昼夜不息。丁卯，少陵王世子兼帐内白檀朗、董勋华于城西北楼纳贼。五谷贼四面飞梯，众西上。永安侯却与其兄兼力战不能却，乃还见文德殿言状。须臾，景乃先使王伟仪同陈庆入殿陈谢，曰：“臣既与高氏有隙，所以归投，美其不蒙为奏，所以入朝。” PG 1396。而奸佞聚诸，身见推拒，连兵多日，罪何万诛。武帝曰：“景今何在？可召来。”景入朝，以甲士500人自卫，待见身殿，拜泣，帝神色不变，使引向三公踏坐，谓曰：“卿在荣日久，吾乃为劳。”景默然，又问：“卿何州人而来至此？”又不对，其从者任曰：“待对。”又问：“初渡江有几人？”景曰：“千人。”为台城有几人？曰：“10万。”今有几人？曰：“绿土之内，莫非己有。”帝免守不言。景出，谓其乡公王孙贵曰：“吾常聚安对敌，使刃交下，而易了摩布。今见萧公使人自射，岂非天威难犯？吾不可以再见之。”初见简文于勇夫审，简文坐与相见，亦无惧色。初，简文含戏诗云：“雪花无有地，兵进不安台。”又勇月云：“飞沦了魔折，民进不安台。”后人以为失称，谓吴地者是吴地不安台者，台臣不安。沦无折者，以少陵名沦，空有复原名也。继而景屯兵西周，使韦仪同陈庆以甲防太极殿，西虏略城。于服完，后宫嫔妾收王侯朝侍宋永福审，撤二宫侍卫，使王卫守武德殿，于子越屯太极东堂，矫诏大赦，自为大都督、都督中外诸军、录尚书事、骑侍中、使持节、大丞相、王如故。先是，城中积尸不暇埋役，又有以死未敛，或将死未绝。景熙令聚而焚之，臭气闻十余里。尚书外兵狼暴阵疾堵贼也，初焚之，宛转火中，久而方绝。景又矫诏真正牧守各副本位，于是诸军并散。将萧正德为侍中、大司马，百官皆复其职。帝虽外计不屈，而亦犹愤愤。景欲以宋子先为司空，帝曰：“调和阴阳，岂在此物？”景又请以文德主帅邓仲为城门校尉，帝曰：“不至此官。”简文重入奏，帝怒曰：“谁令汝来？”景文亦不敢逼，后每征求，多不称旨，至于御膳亦备才艺，遂怀忧愤。五月，赶集馁崩于文德殿，景密不发丧，全病于
PG 1397。朝阳殿，自外文武贤墨之之。二十余日，然后升子宫于太极前殿，迎简文即位，即葬修陵，使卫士以大丁于要地丁之，欲令后世绝灭。矫诏设北人为奴婢者，即收其利用焉。时东阳州刺史林成功大连巨州，吴兴太守张胜巨郡，自南陵以上并各据守。景致命所行为吴郡以西、南陵以北而已。六月，景乃杀萧振德于永福省，封元罗为西秦王，元景袭为陈留王，朱元子弟封王者十余人，以柳仲礼为使持节、大都督，立大丞相，参荣事。十一月，百济使至，见陈毅丘墟于端门外号泣，行路见者莫不洒泣。景闻大怒，收小庄严寺，竟不听出入。大宝元年正月，景矫诏自家班见四十人，给前后部与宝鼓吹，至左右长史、从事中郎四人。三月甲申，景请简文戏宴，娱乐游苑，帐饮三日。其逆党贤以妻子自随，皇太子以下，并令马舍见中者赏以金钱。翌日向臣，简文还宫，景拜服苦请，简文不从，即发景及与立阳主共聚御床南面并坐，群臣文武列坐侍宴。四月辛卯，景又召简文信西周，简文欲素辇，侍卫四百余人，景重数千玉铁翼卫。简文至西周，景等逆拜，上冠下乌白纱帽，服白布裙襦，景服紫绸者，上加金带，与其尾仪同陈庆、索超氏等西向坐，立阳主与其母范淑妃东向坐，上文丝竹七然下气。景起谢曰：“陛下何不乐？”上微笑曰：“丞相言所。”超氏闻此以为何深，景曰：“臣且不知，岂独超氏？”上乃命景起舞，景即下席应弦而歌。上故命淑妃，淑妃故辞乃止。景又上礼，遂逼上起舞。酒阑作散，上抱景于床曰：“我念臣。”相景曰：“陛下如不念臣，臣何至此？”上所全提曰：“我为公讲。”命景离席，使其唱经。景问超氏何经最小，超氏曰：“为观世音小。”景即唱：“尔时无尽意菩萨。”上大笑。 PG 1398。 夜乃罢，时江南大饥，江阳弥盛，汉皇相系，年谷不登，百姓流亡，死者徒弟父子携手共入江湖，或弟兄向药剧院山月祭。时杏花所在皆庆，草根木叶为之凋残，虽假命须臾，亦终死山泽。其绝力久者，鸟面骨形，俯伏床围，不出户有者，莫不衣裸起，怀金玉，交相整齐，待命听钟。于是千里绝烟，人既罕见，白骨沉聚如秋垄烟。而景悦于用刑，酷忍无道，于时投立大冲队，有犯法者倒杀之。东阳人李瞻起兵为贼所执，
宋义建也。景先出之事中，断其手足，克惜心腹，破出肝肠，沾正色整容，言笑自若，见其胆者乃如深烟。又近人偶遇，不许大仆，有犯则行及外族。其官人任监捆外者，未必行台入府，凶徒者并称开府，其亲既隆重，则豪曰左右相公，永立兼人名为库真部都。七月，景又矫诏自晋卫相国，封泰山等二十郡为汉王。入朝不屈，赞败不明，见吕上殿，依汉萧何故事。十月，景又矫诏自加宇宙大将军、都督六合诸军事，以诏文臣简文。简文大惊曰：“将军乃有宇宙之号乎？”初，武帝既崩，景立简文，身众云殿礼佛为盟曰：“臣岂自今两无一二？臣故不负陛下，陛下亦不得负臣。”及南康王会礼之事，景稍猜惧，谓简文欲谋之。王伟因构善，遂怀逆谋矣。二年正月，景以王克为太宰，宋子仙为太保，袁罗为太傅，郭元建为太尉，张化仁为司徒，任约为司空，余庆为太师，歌西京为太子太傅，石林户为太子太保，王伟为尚书左仆射，左超氏为右仆射。于大行跨水筑城，名曰汉国。四月，景遣宋子仙袭县颍州刺史方诸。景乘胜西上，号二十万，连骑千里，江左以来，水军之胜未有也。元帝闻之，谓御史中丞宗领曰：“贼若分守巴陵，古行西上，今引代为。”PG 1399。此上策也。深遁长沙，逊的灵贵，运粮以至洞庭，相引飞。吾有此中策也。雍众江口，连攻巴陵，锐气尽于奸臣，士卒积于半书，此下策也。吾安枕而卧，摩索多忧。即刺巴陵，王森便审传卧骨，若将以遁。景遂为臣。元帝遣平北将军胡森，又与居士陆法和大破之，秦其将任曰：“景乃夜遁还都，左右有弃者。”景命斩之。王森便乃东下，自是众军所至皆捷。先是，景每出师，借诸将曰：“若破城邑，尽杀却，使天下之无威名。”故诸将以杀人为戏笑，百姓虽死不从之。是月，景乃废简文，忧于永福省，迎豫章王动即皇帝位，升太极前殿，大赦，改元为天正元年。有回风自永福省吹其文，物皆道折，见者莫不惊骇。初，景既平建业，便有篡夺志，以四方虚定，故未自立。继而巴陵失律，将引丧失，猛将外奸，雄心内举，便欲速建大号。又望伟云：“自古以鼎必须费力，故景从之。”其太尉郭元建闻之，自秦郡持还见曰：“主上人民何得废之？”景曰：“王伟劝吾，元建故臣不可。”景意遂回，欲复帝位，以动为太孙。王伟固执不可，乃禅位于董。景以哀太子妃赐郭元建，元建曰：“
岂有皇太子妃而降为人妾，竟不与相见。锦司空刘神茂宜同尹思和、刘归义、王爷、桑干、王元赟等据东阳归顺。十一月，锦缴萧动诏，自加九锡、汉国至丞相以下百官，臣被误于庭。忽有鸟似山雀翔于锦侧书上，赤足单姿，都下左右所无。贼徒希骇，尽射之，不能中。锦又缴动诏，追崇其祖，为大将军，复为大丞相，自加冕时有二流，见天子旌旗，出锦入壁，乘金跟车，驾六马，备五十副车，至毛头云罕，月五八亦终具公玄之乐，亦如旧仪。寻又缴萧动诏禅位，使为太宰。王克奉喜服于己。先系锦宿大庄严寺，及南郊柴寮于天。深潭受禅，大风拔木，其盖尽掩，文物并失旧仪。记唱锦壁。PG 1400。使者以为名锦而言锦壁，非九祥也。锦闻恶之，改为备壁。人又曰：“备于此便壁矣。”有司乃奏改云永壁，乃诣广柳车载鼓吹，橐橐复牺牲，辇上置垂角作焉。锦所带见水晶鵰无故堕落，首自拾取，甚恶之。将登坛，有兔自前而走，而失所在。又白虹贯日三重，日清无色。还将登太极殿，丑徒数万痛共吹唇唱吼而上，即身玉床，床脚自现。大赦，改元为太史元年。方享群臣终会而起，处以坠地。封萧动为淮阴王，忧之，改良律为汉律，改左户尚书为殿中尚书，武兵尚书为七兵尚书，执殿主帅为执寝。锦三公之官，动至十数，宜同游多，或匹马孤行，自执机。以宋子仙、郭元建、张化人，人曰为左命员工，并加三公之位。王伟、索超氏为谋主，于子月、彭卷主及段、陈庆、吕纪略、卢辉略、于和、史安和为爪牙，斯皆游毒于百姓者。其于王伯丑、人言和等富有数十人，良人而为警用者，则故将军赵伯超前置局监击时珍，内监严旦、少林王继世福之命，此四人尽心竭力者。若太宰王克、太傅元罗、侍中因不害、太常姬弘正等虽官尊，只从人望，非复新任也。景祖名以与周及篡以周为庙会，故改周弘正，时真信基焉。王伟请立七庙，锦曰：“何谓七庙？”伟曰：“天子祭七，世祖考，故置七庙。”并请七世会，敕太常具祭祀之礼。锦曰：“前世无不复议，为阿爷名庙，且在朔州，依纳得来旦事。”众闻贤笑之。锦党有之锦祖名以与周者，自外西氏王伟至其名伟，以汉司徒侯霸为始祖，晋真氏侯景为七世祖，于是推尊其祖周为大丞相，复庙为元皇帝。于是锦修饰台城及朱雀、宣阳等门，
童谣曰：“得窦乎？”夫朱雀还与吾。又曰：“脱青袍者盲缺，荆州天子挺应者，时都下王侯数姓武等庙数，贤见惭悔，为文宣太后庙祀。” PG 1401。周柏树独玉茂，即锦窜修南郊路，韦都官尚书吕纪略说景令，伐此树以立三桥，使卓南面十余株，在宿西聂深，遍长数尺。时季冬月，翠茂若春，贼乃大惊恶之，使西灼杀，使者以为袭。将柳起于上林，乃表汉宣之心，今要树重卿，必彰陕西之锐。又景床东边香炉无故堕的，景乎东西南北皆未为香。景曰：“此东乡香炉那乎下地？”义者以为湘东军下之争。十二月，谢达人、李庆等军至建德，公元晕，李战诈大破之。直晕，战宋京口，劫其手足殉之，今日乃死。景二年，谢达人攻东阳，刘神茂将以宋建康，景为大错。对，先进其脚，寸寸斩之，至头方止，使众观之以示威。王森变军至芜湖，城主萧顿、侯子建律部其万余人渡舟，并引水军俱进。森变逆袭，大破之。景闻之，大惧，涕下，覆面饮。卿卧，良久方起，叹曰：“多耻，多耻！”误杀乃公。初，景之为丞相，居于西州，将律谋臣，朝避及行列门外，谓之衙门，以次引进，赖以酒食，言笑谈论，善恶必同。即窜横坐内不出，就江西见面，鲜有怨心。致仕登烽火楼望西施，看一人以为十人，大惧。森便及诸将遂于石头城西部上连营力诈，至于洛星墩。景大恐，遣绝王森便覆墓，剖棺焚其尸。王森便等进营于石头城北，景列阵挑战，森便大破之。景既退败，不敢入宫，敛其散兵屯于阙下，遂将逃。王位暗见懒佩谏曰：“自古岂有叛天子？今宫中卫士尚足一战，宁可便走？”景曰：“我在北打贺拔胜，拜阁荣、扬名和硕、与高王一种人，来南直渡大江，取台城如反掌，打少陵王于北山，破柳仲礼于南岸，皆乃所亲见。今日之事，恐是天王乃好手，臣当负一绝。仰观石阙，逡巡叹息久之，乃以皮囊胜二字挂马鞍，与其仪同田谦、范希荣等百余骑东奔。王伟遂委台臣篡义、侯子建等奔广陵。王克开台城门，引裴之衡入宫，纵兵柔。PG 1402。略。是夜一进烧太极殿及东西堂，严阁、秘书皆进，予以撵路，莫有结疑。王森便命五州刺史杜策救火，景而得灭。故武德、武名、仲云殿及门下、中书、尚书审的免。森便引简文子公身于朝堂，三军缟素，勇于哀赐。命侯恬、裴之衡追贼于东，焚伪神主于宣阳门，
作神主于太庙，收图书八万卷归江陵。杜则守台城，都下户口百一一二，大行南岸集，目无烟。老小相扶进出，才杜怀、王陵、杜堪军人略之，甚于寇贼，嚎叫闻于石头。僧辩未为有变，登城问故，亦不惊也。迁以王师之库，甚于侯景。君子以事之僧辩之不忠。初，景之为台臣，援军三十万，兵士望青袍则气消胆夺。及赤亭之役，胡僧又以雷簇一千破刃约金甲二万，转战而东，前无横阵。继而侯恬追及，景众未振，皆举幡起将，景不能制，乃与复兴人数十单葛走，推堕二子于水，自户独入海至湖斗州。前太子舍人杨坤杀之，送于王僧辩。锦长不满七尺，长上短下，眉目疏秀，广嗓高泉，色赤少，并低视吕固，身散。使者曰：“此谓豺狼之身，故能食人，亦当为人所食。”既南奔，魏襄高承熙命先包锦妻子面皮，以大铁或甚油煎杀之。女以入宫为婢，男三岁者病下残事。后其文宣梦迷侯坐玉床，乃病主景子于祸，其子之在北者兼焉。景性猜忍，好杀戮，恒以手刃为戏。方时斩人于前言，笑自若，口不啜餐，或先断手足，割舌一鼻，今日乃杀之。自篡立后，拾着白纱帽，耳上披青袍，头插象牙梳，床上长射壶，床及全提着靴垂脚坐，或弃户县，或走马遨游，弹射鸦鸟，自为天子，王伟不许清出。于是欲样，更成失志，曰：“吾无是为帝，与受病不殊。”即闻医师转进，猜忌弥深，床前懒椅自绕，然后见客。每登武帝所常信殿，若有芒刺在身，横纹尺多者，又处宴居殿，一夜惊起，若有物扣其心，自是凡武帝所。 PG 1403。 常居处，并不敢处，多在朝阳殿廊下，所居殿屋常有修留鸟鸣呼，锦恶之，每使人穷山野捕鸟。锦所乘白马，每战将胜，折直竹嘶鸣，意气俊逸，其有奔欲，必低头不前，即石头之意，精神沮丧，卧不肯动。锦使左右拜请，或加垂侧，终不肯进。使锦左足上有肉瘤，状似龟，战硬克结，瘤则隐其分明，如不甚，瘤则低。至锦拜日，瘤隐现肉中。天监中，沙门氏宝志曰：“绝尾狗子自发狂，当死未死也。人伤须臾之间自灭亡，岂自汝因死三乡？”又曰：“山家小而果攘臂，太极殿前作虎事。狗子景小字，山家小儿侯壮。”景遂复献都邑，毒害皇家，起自玄户，即袭之汝南。八零有地名三乡，景奔败处，其言皆艳。景常谓人曰：“侯自人边，作主下作人，此名是人主也。”台臣既献，武帝常与人曰：“
侯景必得为帝，但不久耳。破，侯景自称小人百日天子，为帝当的百日。按景以辛未年11月19日篡位，人生年3月19日败的120日，而景以3月1日便往姑熟，即在宫殿足满十旬，其言尽宴。又大同中太医令朱丹常直进沈吴和孟犬羊各一再欲坐，觉而告人曰：“犬羊非家物也，今具欲坐，将有辩乎？”继而天子蒙尘，仅登正殿焉。及仅将拜，有僧通道人者，异性若狂，饮酒啖肉，不亦烦等。世间游行已数十载，姓名乡里，人莫能知。出言饮服酒，乃方宴，人并呼为蛇离。景甚性敬之。景常于后堂与其徒共设，时僧通在座，夺景公设景阳山，大呼云：“的奴矣。”景后又宴，及其党又召僧通，僧通取肉问言以敬景，问曰：“好不？”景答：“所恨大贤。”僧通曰：“不贤则烂。”即景死，僧辩结其二手，送其文宣，传首江陵，果以言武斗至腹中，送于健康，报之于世。百姓争取图快根时接近，并立阳主义御实力。景焚古阳灰，曾离其祸者，乃以灰和酒饮之。守至江陵，元帝命消。PG 1404。于是三日，然后煮而七之，以复五库。先是江陵谣言，苦竹挺，是难有好景。荆州军杀侯景，及景守至，元帝复资矣。参军李继长宅，宅东即苦竹挺也。继家鼎货，即用是难井水淹。景一同谢达人，邢台赵伯超降于侯天，生擒贼邢台田谦，一同房世贵、蔡寿乐领军王伯丑兄党西平，斩房世贵于健康市，与党送江陵。初，郭元建已有礼于皇太子妃，将将侯子建曰：“此小惠也，不足自全。”乃奔齐。王伟其先略阳人，复略是谓为许昌令，因居颍川。伟学通周易，雅高辞采，是谓为行台郎。景叛后，高臣以书招之，伟为景报陈书，其文甚美。陈览书曰：“谁所作也？”左右称伟之文。臣曰：“才如此，何由不早使之邪？”伟既写景谋谋，其文习并伟所制，即行篡逆，皆伟创谋也。景败，与侯子建俱走相失，潜匿草中，直读数主皇宫喜情，送之。见王僧辩长衣不败，直者促之，伟曰：“各为人臣，何事相近？”僧辩谓曰：“亲为贼乡，不能辞节，而求活草间，颠而不服，安用彼相？”伟曰：“费心时也，功拙在人。”相使侯氏早从伟言，明公岂有今日之事？僧辩大笑，亦甚异之。命出以训，伟曰：“昨即朝行八十里，愿借一驴代步。”僧辩曰：“汝头方行万里，何八十里哉？”伟笑曰：“
今日之事乃吾心也。前尚书左丞俞至常见汝于尾，遇之而唾其面曰：此鲁庸父能为恶乎？尾曰：君不读书，不足与语。至残而退。及吕季略、周时珍、严旦俱送江陵，尾上望蒋权。余欲为师赠元帝下要人曰：赵一能为父，邹阳解献书，何习西江水，不就折中于。又上五百字诗于帝，帝爱其才，将舍之。朝事多忌，乃请曰：前日委作檄文，有一词句，元帝求而视之。檄云：项羽众同，上有乌江之败，湘东一幕，宁为赤献所归。帝大怒，使以钉钉其舌于柱，弯其肠，颜色自若。 PG 1405。 仇家挛其肉，免而视之，至古方行之。时珍及旦并夷三族，赵伯超、赵格子也。初至建业，王森便谓曰：亲何国众？恩遂复同意，对曰：当今祸福，恩在民公。森便又故。谢达人曰：文清是侯景萧江，恨不与清交兵。达人曰：公因武盖世，达人安能养敌？森便大笑。达人已不失礼于简文见右，伯超及福之命俱饿死江陵狱中。彭卷一生祸破腹，抽出其肝藏，卷犹不死，然后斩之。熊谭朗，豫章南昌人也，是为郡者姓。谭朗唾齿不羁，有履历，容貌甚伟。侯景之乱，稍惧少年，惧封城县为诈，劫侠劫道多负之。梁元帝以为巴山太守，未克荆州，谭朗兵力稍强，劫掠临县，覆麦居人，山谷之中最为惧患。及侯天镇豫章，谭朗外事服从，因欲图天侯方而知反天也，谭朗为之谋主。天败，谭朗获天马帐子女甚多。及萧伯于岭，欧阳伟为前军，谭朗带伟共往巴山袭黄法士，又报法士其共破伟，且曰：世杰与我马帐，乃出军与伟己脚而进。又待伟曰：余孝请玉香演习，须分留其兵。伟送甲二百领助之。即至城下，将战，谭朗伟备，法士乘之，伟师原狼狼退逆。谭朗取其马帐而归。十八山城定义拥兵立寨，谭朗委以女妻定子，又未定约。周迪、余孝请并不愿此婚，必须以强兵来迎。定信之。即至，谭朗执之，收其马帐，并论价则赎。臣出以南川豪帅，立宜兴、豫章二郡太守，抗拒王陵有功，封永化县侯，为平西将军，开府仪同三司。及周文玉公于孝迈，于豫章，谭朗出军会之，文玉失利，谭朗乃害文玉以应王陵。临冬夏，文帝征南川兵，江州刺史周迪、高州刺史黄法士预言刘应父，谭朗乃具陈列见恶敌等，及王陵败走，敌攻陷其城，谭朗走入村中，村人斩之，传首建业，悬于朱雀行，宗族无少。
PG1406。常接气势。周迪，临川南城人也。少居山谷，有履历，能挽强弩，以义烈为士。侯景之乱，狄宗人周旭起兵于临川，梁始兴王萧以郡让序，狄战木乡人从之，每战勇观诸军。序所部渠帅，皆郡中豪族，稍骄恨，序颇敬之。渠帅等乃杀序推狄为主。梁元帝授狄高州刺史，封临汝县侯。绍泰二年，为衡州刺史，领临川内史。周文玉之讨萧伯也，狄暗假保境，以观成败。陈武帝受禅，王临东下，狄欲自据南川，乃总召所部八郡守宰结盟，申言入腹，朝廷恐其为变，因后辅之。临至彭城，心无动主于孝，请举兵应临。临以为南川诸郡可传习而定，乃遣其将李孝卿、樊猛等南征粮饷。孝卿等与于孝请逼敌，敌大败之。秦孝卿、猛、孝请宋建业以功加平南将军，开府仪同三司。文帝四位熊谭朗反，敌与周夫、黄法士等为谭朗屠之。王陵败后，文帝征敌出镇彭口，又征其子入朝，敌资切故望病不治。豫章太守周夫本属敌，致仕与法士虑其不义，却文帝怒，其破熊谭朗功，并加官赏。狄闻之不平，乃因与刘义相结，即王师讨义，狄一惧，乃使其地方心袭周夫，夫与战破之。又别使兵袭华角于彭城，事绝，尽为矫情。天嘉三年，文帝乃使江州刺史吴明彻都督众军，与高州刺史黄法士、豫章太守周夫讨敌，不能克。文帝乃遣宣帝总督讨之，敌众溃，脱身于岭之靖安，依陈宝应。宝应以兵资敌，刘亦又遣第二子忠臣随之。明年秋，赴越东兴岭。文帝遣都督张昭达征敌，敌又散于山谷。初，侯景之乱，百姓皆弃本为道，为敌所不独不侵扰，跟作四业，各有营处，政令严明，征敛必至，性质朴，不恃威仪。冬则短身布袍，夏则紫纱袜缚，居长途险，虽外列兵卫，内有PG1407。女妓虽神破灭，傍若无人。然轻才好施，凡所周善，毫厘弊。君讷于语言，而今怀信时，临川人皆得之。致使病藏匿，虽加诸禄，无肯言者。昭达人杜岭与陈宝应相抗。狄复收河出东兴，文帝遣都督陈琳喜破之。狄又与十余人窜山穴中，后遣人前出临川郡事于归。临川太守骆文牙执之，令取狄自校。诱狄出猎，伏兵斩之。传首建业，枭于朱雀行三日。刘毅，东阳常山人也，是为郡者姓，亦善自居处，言语韵即为乡里雄豪，多聚恶少，领武平剑，守宰皆患之。是梁靖安、安固二县令。
侯景之乱，还乡里，战幕士卒。太守沈寻元台，让郡于邑。一时兄子超兼之郡事，率兵随寻出都。及陈县，亦随梁陵成功。大连，大连委以军事。异性残暴，无远略，私数微服，重病患之。会景将宋子先寄浙江，亦奔还乡里，寻以众将子先。子先以为乡导，令直大连。少林王伦闻之曰：“姓作去留之留，名作痛意之意，理当同于逆鲁。”侯景属意为东阳太守，收其妻。子为直。邢台刘神茂见义拒景，意外同神茂而密契于景。即神茂败，被景诛，亦独豁免。景平后，王森便使意为劳东阳，人保拒严祖，州郡淡焉。未克荆州，王森便以意为东阳太守。陈文帝平定会稽，意虽有粮馈，而庸善一郡，威服在己。绍泰二年，以应接公，除荆州刺史，领东阳太守，封永嘉县侯。又以文帝长女封安公主配义。第三子真臣。陈永定三年，真义为南徐州刺史，迁延不久。文帝即位，改授荆州刺史，领东阳太守。一平遣其长史王思为使入朝。思每言朝廷虚弱，亦信之，横怀两端，与王陵前通信使。即陵拜。文帝遣左卫将军沈克代义为郡，使以兵袭之。义与克战，败。PG 1408。乃表起训谢，时朝廷方士相引，且羁迷之。一之中见讨，乃使兵数下怀及见得，以备将路。襄州平，文帝乃下诏扬其罪恶，使司空侯安都讨之。一语第二子忠臣奔城保应，即保应平，并情义送都，斩建康氏子，执病伏诛，为第三子真臣以上主豁免。陈宝应，晋安后官人也，是为闽中四姓。富裕有才干，为郡雄豪。宝应性反复，多变诈。梁时晋安数反，累杀郡将。与出并山获成其事，后复为官军乡导破之，由是一郡兵权皆自己出。侯景之乱，晋安太守兵化侯萧云以郡让与与年老，但主郡事，令宝应点兵。时东晋积景，会稽尤甚，死者十七八。而晋安独封沃，势众强盛。侯景平元帝因以与为晋安太守，陈武帝扶正，与请归老，求传郡于宝应，武帝许之。绍泰二年，封后官县侯。武帝受禅，授闽州刺史，领会稽太守。文帝即位，加其父光禄大夫，任命宗正录其本系，编为宗室。宝应娶刘义女为妻，侯安都之讨议，宝应遣师助之，又资周敌兵粮，出寇临川。及都督张昭达破敌，文帝因命讨宝应，赵宗正绝其属籍。宝应拒见安胡济逆拒昭达，昭达深沟高垒部与战，但命为排，俄而水盛，陈留放之，突其水诈，宝应众溃，直送都，斩建康氏。
论曰：侯景起于边幅，备尝艰险，自北而南，多行狡算，于时将表之地，不见干戈。梁武以冒其之年，逆秦事教，外驰藩篱之故，内绝防贤之心，不备不虞，难以为国。加以兼回载策，或会前通，仅乃因机惩诈，四行狡特。王伟为其谋主，是以文辞，武帝逆于之音，或资邪说，遂使臣服直计，长江丧齐，天险阳津止却，金庸亡其地利，深林涂炭，宗社丘墟。于是村屯务必之豪，郡邑盐穴之长，自临武而为暴，资剽掠以为雄。南史1409，陈武应其福运，堪定安吉。熊谭朗、周迪、刘毅、陈宝应等，虽逢新运，未改迷途，志在乱长，自治一路，亦其已矣。